考验。好的，四位小演员已上座，等一下呢，你们就要根据我说的情绪来做表情。首先，柏林，平静，无聊，没怎样，没感觉。哎，这四个感觉是一样的吗？不一样，不一样。那没怎样跟没感觉哪里不一样？没怎样跟没感觉比较一样，比较像这样，可是很确定无聊跟平静是绝对不一样，差超多的。无聊是就是负面的，就是都没有平静事情好做这样子，或者是做这件事情就是没有什么意义这样。哦，好无聊，这样。啊，平静就是可以让放你的心，放静下来。哦，所以平静是一种就是安定的力量。对，嗯，平静。就是在什么时候会需要到它？想要让一个人放松的时候，就可能就像这样吧，压力很大，可能就是需要一点点让自己可以平静下来的时间。你有刻意要让自己平静过吗？你们有？什么时候？写功课的时候。写功课的时候，或者想要专注在功课上啊，就不要分心，所以要让自己平静。嗯，我觉得考试的时候也要平静。对。是，比如说是那种很期中、期末考重要的考试，然后如果你没有平静下来，然后你会一直紧张，然后你心一直跳，然后在旁边一直玩，写不出来。啊，真的耶，好有 feel 哦。可是啊，你们喜欢平静的感觉吗？嗯，蛮喜欢。我觉得它是一个蛮好的情绪，一种安定的感觉。所以你们如果都喜欢平静的感觉，在很多时刻也很想平静下来的话，那我们得先认识一下平静在我们的生理还有心理到底会造成什么样的反应跟影响哦。好，我们来认识一下吧。情绪百百种，表情藏不住，一起来看看平静的情绪。嗨，我是平静。当闲来无事到公园散步，耳朵听着虫鸣鸟叫声，微风迎面吹来，我感觉心跳和呼吸缓和，身体放松，我觉得好平静。当你没有压力，身体很放松，心情很安稳的时候，是不是也有这种心情？平静。啊，好想要平静哦。但是我怎么就是静不下来呢？哎，没错，有的时候就是会静不下来哦。刚才我们讨论过什么情况之下你会很想要平静，但是我现在想要问问的是，有没有过经验是你很想平静但怎么样就是静不下来？有，好像有，都有。好，那娜西先说。考试的时候，而且特别是考你不会的，就是不熟的科目，对，还有比赛前。比赛前是真的怎么样都静不下来呢。还有呢？对，就是那一次，就是学校选我和曾柏廉去主持那个社团成果发表会的。一开始其实就是很紧张，想要平静却平静不下来。嗯，就是还没有开始的时候，然后就完全没办法解决。嗯，好，柏廉你呢？就上台领奖，有时候不是要发言吗？对，就要讲一些话，然后对，然后台下就很多人，然后。一边要记稿，然后又想要平静下来，然后就很紧张。可是啊，你们当时应该有用尽所有的方法想让自己平静吧？嗯，你们都用什么方法？听音乐，就是聊聊天啊，这样子看能不能平静。最后还是就没有用，没有用，会越来越紧张。哎，真的。嗯，听音乐呢？听音乐还好，可是如果你听那种快的歌单，你会那就更糟糕了。你要听那种很平静，而且考试的时候你也听不了音乐。对，不然深呼吸。深呼吸，哎，深呼吸感觉好像有点帮助。柏林呢？我是稍微让眼睛休息一下，然后平静一下。眼睛哦，搭配一点深呼吸，那让我想到一个方法，就是很像那个静坐，你知道吗？嗯。还有冥想，你们有静坐过吗？就是之前我们国小的时候，然后学校有在推那个心宁静运动。哦，我知道。然后就是上课前面三分钟，对，会要你们静下来，对不对？那他都怎么做？就是请大家先把眼睛闭起来。哎，来，你们三个现在当学生，眼睛先闭起来。眼睛先闭起来，现在吸气。吸气。吐气。吐气的时候，感觉你把你所有的压力还有烦恼的事情全部都吐出来。再吸气，
吐气。这个时候你会觉得身体非常的放松。想象一下，现在你正躺在白云上，你把你自己全身的重量都依托在这个白云上面，你觉得自己好轻。好的，现在慢慢把眼睛张开。刚才啊，这一整个冥想里面，哪一个阶段让你觉得获得了平静？对，深呼吸的时候，我觉得是躺在白云上，然后飘的时候是最平静的。到底是要怎么想象？就是躺在上面这样子。好，我现在就说软垫上。好，你呢？深呼吸吧，因为我觉得其他都是要用想的。对，毕竟也不是真的，而且会不小心联想到别的。对，深呼吸会感觉就是最平静的。哦。可是如果你们三个人都有点静不下来，可是小花却静得下来的话，那可能会不会是因为小花你已经静坐过很多很多次了？有可能呢，因为其实我一开始的时候也就是不太了解到底要怎么才能让心静下来，但做了很多次的心灵静运动，就比较容易把自己的心静下来。如果说静坐这件事情常常练习的话，或许你真的脑子里面就可以跑出那一朵白云来，你就真的可以躺在上面咯，哎，就可以真的获得平静。可是静坐冥想为什么可以获得平静啊？它到底是怎么让我们变得平静的呢？不然我们来问问心理家好不好？好，万能的心理家，请救救我们吧。一讲到静坐，很多人总认为这是和宗教相关的活动。事实上，不论从科学或医学角度来分析和验证，静坐的确可以让身心健康获得很大的转变。在1971年，哈佛医学院的罗伯特·华勒斯博士及赫伯·班森博士最早进行的静坐生物医学研究。他们发现36位受试者在静坐时，每分钟所需的氧气量降低，二氧化碳排出量也降低。在静坐的过程，呼吸次数较少，但呼吸的更深，促使血氧浓度上升，会让人稳定情绪，提升免疫力，缓和对压力的反应，提振维持人体安定的副交感神经，产生平静的效果。同在一起加运动会 ，Ready Go！ 8、9、8、7、6、5、4、3、2、1，十没有啦，开玩笑的。时间到，好了，现在觉得心里很扑通扑通，对不对？坐下，用尽所有的方法，在30秒内变平静 ，Go！有吗？有吗？有用吗？有觉得心里没有那么，没有那么激动吗？对，可是好像还是会有一点。对。对，因为只有30秒啊，不够。我刚才你看叫你光深呼吸就已经2分钟过去了。要2分钟。对，没错。所以呢，刚才啊，心理家也有说了，哎，静坐啊，冥想啊，就是让我们透过就是这样子语言的引导，然后让身体放松，借由这样我们的情绪就会达到平静。考试前一天总是觉得好焦虑，紧张到不行。No no， 心里扑通扑通一直跳跳不停，好想要平静。闭眼睛，想象自己待在森林里。闭眼睛。考试的时候，你很适合用静坐那一招，把眼睛闭起来，深呼吸，然后去想办法让自己不要这么紧张。来，可是这个
就是在你平常紧张的时候也可以做的。你可以把你心里想要的那一个平静的画面画出来，像我啊，就是画出了一个彩虹钢琴，我感觉我在上面走啊走啊走，就会有美妙的音乐，然后旁边又有很多树跟青草，好像一个森林一样，走在森林里面闻到那个味道就会觉得很平静。你们也可以画出属于你们的平静场景。平静练习曲绘画篇，把记忆中最能带给你平静的画面用画笔画下来。好了，现在呢大家都已经画好了，我们来看看他们的图吧。哇，你们四位都是画家耶，好强哦。来，我们先从小花来，这幅图怎么让你感觉到它平静的呢？就是有一种在看海的感觉。这夕阳好漂亮哦，等一下要把它拍起来。真的耶，被你讲一个我整个心都静下来了。那柏林呢？就有很多美丽的山还有湖，很多都是绿色的景物。哦，真的绿色就有一种让你可以 calm down 下来的感觉。好，再来伟成呢？嗯，我就想说这幅画就是让自己亲近大自然。今天天气真好。对啊，先休息一下。感觉都已经闻到草香了。那纳西，我的是在有太阳的下雨天，撑着用树叶做的雨伞，听着音乐，然后走在大自然中。什么？哇，好有意境哦！哇，好漂亮哦！哎，弟弟，我们去那边唱歌好不好？好，走吧。I'm lucky I'm in love with my best friend. Lucky to have been what I have been. Lucky to be coming home again. 好，可是刚才我们是在解析我们自己的话里面怎么让自己感觉到平静？那在画画的过程当中呢，你会有可能因为你本来很不平静，然后做这件事情到时候变平静吗？有可能。有，嗯，真的。就是画当中，你就会觉得就是在画的过程中就感觉就放松下来了。好，那我问你哦，是在你一开始在想题材的时候，还是你在选颜色的时候，还是画这个动作的时候，还是最后看到成品的时候？画的时候吧。画这个动作。画的时候，还有看到成品。对对。哎，不错，我看到你们的画作之后，我也觉得你们真的很有才华。可是这是我们自己让自己平静的方法，也是我们小孩子比较容易想得到的方法。可是有一些大人，不同年龄层的人，或者是不同职业的人，大家又是怎么让自己恢复平静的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记得我刚开始学魔术的时候，每一次要上台表演的时候，要面对台下人群的时候，我都非常紧张。可能从小就特别容易因为重要的事情紧张，像我很容易流手汗，紧张的时候话就会讲不好。那其实这些问题都是对魔术表演很不利的。然后就慢慢经验累积之后，我才发现为什么会紧张，是因为我练习跟彩排不够。那彩排的时候，我就会把它当作好像我真的在表演一样，我就可以去适应那个感觉，然后把自己该练的东西练到100%。重要表演的时候，我都会带一只我很喜欢的手表。有几场表演特别好的时候，那样东西刚好在我身上，我就会记得那个感觉，那个东西可以带给我安全感。那有的时候，或者是上场前，也许我学生、我助理，在旁边的话，他们会让我安心吧，因为他们在家都彩排好了，知道该帮我准备什么。平常呢，如果说我觉得心情不好，或者是觉得压力比较大的时候呢，我会让自己心情平静的方法就是去跑步，去做有氧运动。那为什么会选择有氧运动呢？因为其实我们在做有氧运动的时候，我们的大脑会分泌一个东西叫做脑内啡。脑内啡呢，可以让我们的身心灵都变得很舒缓。然后呢，我也可以在跑步的这段期间调适我的呼吸，然后甚至思考很多很多的事情。所以呢，虽然这个是运动，但是却可以让我的心情变平静。哇，现在呢，我这里有很多种不同的味道，你们知道吗？透过味道的嗅觉，还有我们耳朵听音乐的听觉，也可以让你改变心情哦。所以啊，这里有很多种不同的味道，说不定里面有一个味道会让你闻起来感觉很平静。
平静练习曲闻香篇，现场有六种不同的气味，闻闻看哪一种最能够让你感觉到平静。嗯，这不错哎。真的吗？嗯嗯，木头的味道也很香。嗯，不错，每个都不错。我是觉得薰衣草不错哎。薰衣草有让你觉得放松平静的感觉。有。好，那你再闻一下，然后呢，闭气。好，放下来，你可以慢慢呼吸了。然后心里想着那一个旋律。好，睁开眼睛，现在有没有觉得好像有点平静？嗯。那个你心里想的那个旋律是什么歌？我想到的是《神隐少女》主题曲的那个轻音乐，虽然听起来很轻快，但是听到最后会感觉很平静。哦，因为它就是会有一种让你这样子的感觉。哎，不错哦，伟成，谢谢你。看看柏林喜欢什么样的味道？薄荷。薄荷。什么？快乐。你这个不错。这个不错。我喜欢这个。这还好。哦，他说还好。那这个呢？不好。那这里面你觉得你闻起来觉得最友善，会让你觉得平静的是谁？这个。这是茉莉花哦。好，那你再多闻一下它的味道。好，一样，脑子里面想着那个旋律，把眼睛闭下来。有没有一种平静的感觉？有。那你心里想的旋律是什么呢？天空之城。哦。然后就它旋律很舒服啊，因为不会很刺耳。哦，没有一些打鼓很多的，或者是大喇叭那一种的。哦，真的哦。好，谢谢柏林，他喜欢茉莉花的味道。好，再来永慧贤。嗯，他表情怎么这样？有点太凉了，有点太凉。有一点太刺激了，是不是？茉莉花。香，但是我觉得有点太浓。对，我也觉得茉莉花的那个味道有点太浓。不会很香的。大家怎么对味道的感觉很不一样，然后很主观？檀香，不错，但还好。那这六种香味里面，你觉得哪一个让你觉得最平静？我觉得是佛手柑的味道。真的？好，那你一样深吸一口之后闭气。好。吐气，现在心里想着那一首旋律。好，眼睛睁开，有没有比较平静的 feel？ 有，好像是蛮适合的。你是什么样的歌曲？我选的是那种我在读书的时候会听的那种超级中系列音乐，就是那种轻音乐，轻轻的，但慢慢的。哦，美迈，好，谢谢永慧，再来，纳西。哎，大家选的味道怎么完全不一样啊？薄荷，这好会让人提起精神，闻了就很清醒啊，好香。快木，嗯，那你一样闻一口，很大口，嗯，好香。闻，然后闭气，眼睛闭起来，心里想那个旋律，然后开始慢慢吐气，然后你的歌曲又是什么样的歌曲 ？Love Me Like You Do， 然后 Sugar， 然后 See You Again 串在一起。这三首歌，然后他们有做变奏版的，就是变成比较慢一点点的，然后串在一起，这样子的旋律让你觉得很平静。嗯，再搭配这个味道，哎呦，不错，这就是属于纳西的平静小妙招啦。谢谢你。从这一个游戏里面，我们就可以发现一件事情，每一个人平静的方法都不一样。或许有人会喜欢这个味道，有人或许喜欢这个味道，但是无论你喜欢什么味道，什么样的曲子，你呢都把它找出来。当你很忐忑的时候呢，就可以拿出来闻一闻，或者拿出来听一听，想一想，就可以获得平静咯。好，一样，我们现在呢，除了这样子恢复平静的方法之外，我们再来看一下。你知道我身边呢，有很多跟我一样，有些是在演戏的、主持的，或者是音乐家等等的这些朋友，他们呢都是怎么让自己恢复平静的哦？请看。要回到平静的感觉，其实身体找到放松的那个感觉是很重要。我觉得平静是会被感染。以前有一次爬山到宜兰的松罗湖，整片湖它就像是在梦境中出现的，有水声、风声、鸟叫声，然后还有那个很清新的空气，
那个经验是我觉得很放松的时候，所以当我譬如说以后赶时间啊，觉得很焦虑很紧张的时候，我就会把这个画面就用自己的想象力啊再回想一下，然后那个平静的感受就会慢慢的慢慢的就是回到我的心里面。苏打绿有一首歌叫你在烦恼什么，他就是我在面对很多情况下我会问自己说我到底在烦恼什么。如果要回复到平静的心情，最好的一点一定是当然自己要做好准备，而要设想到所有的情况所有的状况，让自己都有办法去应变。那我还有一些情况是会去找人聊天，然后或者是自己出去走一走，然后甚至去散个步啊，骑个脚踏车啊，然后去让自己心情换个环境，让自己心情平静下来。在我们工作的关系，所以我常常比如主持活动或者是在节目的当下，要让自己平静的话，通常我就是会调节我自己的呼吸，鼻子吸气，嘴巴吐气，这是最简单的方法。那这先前呢，我会比较需要有一个自己的空间，那我就会开始自己不断的去重复我今天的讲稿，或者是我的这个节目流程，然后我自己不断的去反复的自己背诵，这可以帮助我平静。哦，真的每一个人都会有不同让自己平静的方法哎。刚才我们也学到了很多，对不对？可是刚才我们学到的都是让自己平静的方法。但是如果你看见的你身边有人，例如说妈妈，例如说你的同学们，他心里很不平静，但是他又需要平静的时候，你们会怎么帮他？来，行动轮牌。如果假装是我好了，我很不平静，你会？我会希望他跟我求助。不是你求助，是你希望我跟你求助啊？对，这样我就能帮你，然后陪你聊天啊，跟你聊心事。有啊，我静不下来。你要陪我聊什么？可能就陪着你就好了。哦，默默的他就会心情比较康，这样。嗯，不错哦，谢谢小花。我会选冷静。冷静。这次是你冷静还是我冷静？一起冷静。那怎么冷静？就是。我会先冷静，然后去找你，然后跟你说，如果你冷静的话，你心一定会静下来啊，你也会知道什么叫平静。我也知道冷静啊，我就是静不下来啊。怎么办？不然就给你听音乐啊，或者是你喜欢做什么就陪你做。哦，好像可以耶。好诶，谢谢娜西。好，今天也讲了很多重点，我们再来把它整理一下吧。平静，心里好不平静，平静，平静，到底该怎么办？我会陪你出去散步。哦，真好，好像蛮有用的，还有别的办法吗？我会陪着你一起听音乐。哇，好像蛮有用的，还有别的办法吗？我会一直陪伴着你。好像蛮有用的，还有别的办法吗？我会把我的平静灿烂给你。哇，谢谢你，谢谢你，我平静下来了，耶、yeah! ！